观众朋友，晚安。今天大家最关心的当然还是杨柳台风。那今天的外围云层对台湾一点影响都没有，就连午后阵雨也很少哦。但是今天半夜、明天凌晨开始，北部、东部这边雨一阵一阵的就会开始出现哦。这个台风移动的速度一样还是很快的哦。那目前户外的空气品质来看的话，黄色普通到绿色的良好状况，空气品质也还算不错。那另外在气温方面的话，今天因为降雨比较少哦，温度上面感觉上都还蛮热的，大部分地区温度甚至比昨天高，尤其是昨天有出现午后阵雨的地方，像台北市区啦，雨一减少，温度明显就比较高了哦。那至于说台风未来的动态来看的话呢，强度一直在增强当中哦，现在是一个中度台风。那昨天到今天的演变呢，目前看起来的话，路径变化倒不是很大，有可能在台东市区的南边一点这边登陆哦。那强度的话呢，原本预计说接近台湾之前，它的强度有可能会有再稍微减弱下来，但是目前来看呢，可能没有减弱的迹象了，大概就是以中度台风的中间值，那会登陆到我们的台东。那以这个强度来看的话呢，说强当然没有像强烈台风那么强，但是也是不弱的哦。那移动的速度都还蛮快的，每小时大概就差不多25公里左右往台湾这边再接近，大概差不多明天早上的时候呢，7、8点钟，暴风圈的边缘可能接触到东半部的陆地，这个时候代表着北部、东部，当然主要是北部主要是东部哦，北部、东部这边风雨开始增强。那接着呢，明天大概差不多中午之前就有机会，12点以前可能就有机会，台风中心在台东市区的南边这边登陆。一登陆上来的时候，当然台风中心附近风雨最大的地方来了，各地区的风雨都明显增强。这其中是以南部还有花东最明显哦。然后呢，逐渐穿过我们台湾，我们看到明天下午2点钟已经冲过了这个中央山脉，来到了西半部的平地了哦。接着从南部这边出海，大概呢明天傍晚有可能差不多5点钟左右哦，台风中心可能就在南部这边出海了。然后台风中心出海，这个意思是说呢，台湾这边的风向慢慢的变成是这种西南风吹进来的。原本台风中心在外海主要吹的风是这种东北风到偏东风，迎风面是在东半部。台风中心到台湾海峡之后呢，吹进来是西南风，东半部变成是背风面，所以明天傍晚开始，东半部的风雨可能就会有比较明显的减弱。但是这个时候西南风正对着南部吹进来，南部的风雨还是大哦。南部呢可能要差不多啦，礼拜3的接近半夜的时候，台风中心再往中国华南这边过去之后，这整个风力南部还有澎湖的风雨才会减弱，整体到了礼拜4凌晨一开始，可能各地区受到的影响都比较小了，包括外岛的金门，因为路径往南偏向去了，金门这一带受到的影响也比较没有那么大，但是也是要注意比较强的阵风，还有一阵雨比较大的状况，主要影响都是在礼拜3明天一整天哦。那至于在雷达上面，台风的强度，我们看台风眼在这边慢慢是有看得清楚了，但是基本上台风眼附近的云层还是相当的松散，在这附近已经慢慢可以看得出来了。那强度还有持续在增强的状况的哦。那外围的云层今天距离台湾很远，当然是没有影响。可能今天的半夜开始，陆陆续续北部、东部就开始下雨了。那今天影响到台湾的山区，零星的一点午后阵雨而已就连今天的午后阵雨发展的也不是说很旺盛。外海这边已经可以看到一点点台风外围的云层了，大概半夜以后才会影响到我们台湾。所以气象署预估出来的降雨，这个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主要是明天一大早北部、东部开始下雨，甚至包括了中南部也有出现了短暂阵雨的状况。明天白天应该是这个台风带来最主要降雨的地方，我们看到了是在花东，还有这个差不多云林以南这一带，雨势都下得相当大，特别是在屏东、高雄的山区哦，这个累积的降雨量可能就有来到差不多500-600毫米哦。这个500-600毫米大部分都是24小时之内降下来的哦，比花东这边的雨量还要再更大。
其他地区基本上影响比较没有那么大。那目前来看，就风力的情况，如果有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的话，大概呢就是差不多云林以南还有花东这边的机会比较高。当然，会不会停班停课，还是要由各地的县市政府今天晚上来做决定的。这个是呢，明天白天主要台风影响的时间，到明天晚上8点钟。明天8点钟以后，我们看到了这个降雨的状况就明显的缓和下来，南部也有机会再缓和，但是呢可能要到晚上差不多10点11点，台风中心更往华南这边过去了以后，这整体降雨才会缓和的更加的明显。礼拜4的白天，我们就恢复到这种夏季型，午后有一点局部雷阵雨的状况，所以就整个台风影响台湾的这一段时间，礼拜3的早上，暴风圈接触陆地东部、北部它主要是以东部为主，风雨开始增强。北部这边大概是沿海地区风一阵一阵的，可能大概有8级的阵风哦。那在礼拜3的中午，台风中心登陆了，各地区风雨大。那至于呢，礼拜3的傍晚，台风中心出海，这个时候东部、北部是背风面，风雨减弱了，南部的风雨还是大的哦。大概要接近到礼拜3的半夜哦，台风中心登陆华南的时候呢，南部啦还有澎湖这一带的风雨才会减弱。金门可能雨还是比较大，金门的雨要减弱比较明显，可能等到礼拜4的早上咯。